大哥，你怎么上床啊？我不上你床，我怎么整啊？哎呀，我这床单刚洗的。你放心，我这刚洗完澡的，哎呀，没脚气啊。哎呀，那你帮我看看，干嘛？你老公在家吗？你这话讲的，你进来没看我一个人啊？不是，这里面有情况的。没情况，我让你过来修啊？空调没风，你帮我修一你下。自己看，你自己看。你看，哎呦，我这一上来我都看到了，是不是？我老公藏了私房钱，啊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那你帮我再看看还有啊？我这是负责维修的。行，再帮我瞅瞅。那你这个要倒是哎呀，放心好了，帮我看看还有。要给点费用的啊，好好，不能投诉我啊。感谢你都来不及呢。你这个，你说我老公平时看着老实巴交的，被我藏私房钱。你老公可对你真好啊！这里面这样，天哪，这么多啊！这有好几万嘛！哎呀，还有吗？没有啊？钱包还你说你们男人藏那个钱干嘛？这日子不想过了？我又不是男人，我妻管严。吓我一跳！你帮我看一下空调，这空调不用看啊，这新的呀。新的，我才买2-3年。对呀，你帮我再看看。你这不就是不出风吗？对呀、然后你把这个掏出来了，它就好了。这个东西多了，它就堵风啊。哦，你的意思把出风口堵了？对对对，你不信的话，你就拿遥控器拿出来，我帮你再测一遍，好吧？哎呀，别提那个遥控器了，我以为是遥控板有问题呢，我把它电池抠了，这抠了有问题，是不是你老公故意的哦？你别着急，他怕我发现了是吧？你肯定是。那我去买个电池。不用，就算它再怎么长，我都可以帮你把它打开，好吧？你看有啊？用这个帮你打开哈。这是啥啊？这个啊，它叫一个语音空调伴侣，也就叫小夜灯，声控的。能开空调？那当然了。那你帮我试试。你家里有这种充电头吧？这种有手机充电大头。它这个不需要连蓝牙，不需要连 WiFi 啊，有电就能用的。哦，这里有插排。哦，这插排方便试一。下。插上就可以了。这不是小夜灯啊？哎，你别着急嘛，它有指令的哈。来，小红，打开空调，哎呦，看一下，还真打开了吗？开了。看这个叶子啊。啊，哎，开了吧？慢慢打下来了啊。不光能开能关，这个度数可以调节的。那你帮我调一下。 21度。哎呀，18度，你试试。我试试。20度。哟，比我老公都听话。哎，就是开关、温度调节，包括它上下左右风向摆动、定时定点，它都可以做的。就是遥控器里面的内容咱们都有。哦，对。那如果你家里有老人小孩不会弄的时候，咱们就喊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方便啊。哎，包括这个小夜灯啊，就是我们晚上睡觉起夜不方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当个小夜灯。你觉得它太亮了，咱们就可以说改变颜色，改变颜色。你试改变颜色，关闭小夜灯。哎，对，哎呀，不需要的时候就关闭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这躺在床上、坐在沙发上，不是就可以喊了啊？非常灵敏，它的声控范围5到10米之内都可以。哇，那可以。哎，有了这个就放心了啊，好吧？你这个，这多少钱？贵不贵啊？这不贵，20来块钱。啊，那你再帮我拿几个呗？这在哪买？这个到直播间购买就可以了。哦，那行，那这个留给我吧。行，那我这个送给你吧，要不就。哎，你今天蛮辛苦了，也谢谢你啊，买个西瓜吃。行，谢谢啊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。